只是这件事由你开始，玲珑一开始也不曾牵涉其中，现在却去冷宫，让人活活勒死于市，这举止完全不像他平日柔柔弱弱的样子。兔子急了也会咬人的，可是连苏培盛都棘手的事，玲珑却能解决得这么干脆利落，实在是让我太意外了。虽然意外，可玲珑毕竟也是为了咱们。话是如此，可是我总还觉得这不像我日日面对的那个玲珑。死绝了，死得透透的了。拉去乱葬岗的时候，有人亲眼瞧见，下手可真够狠的，脖子都勒断了半根，可吓人了。哼，那些没根儿的东西，做事儿倒是挺利落的。也难怪呀，他连皇上身边的人都敢得罪，活该他有今天。他没说漏了嘴吧？一句都没有。算他识相，从前小看了那个病歪歪的甄嬛，以后走着瞧吧。气闷了这么些天儿，也该下场大雨了。锦溪，哎，小主，怎么不睡了？我有些害怕。哎呀，那些鬼神之说都是世人以讹传讹的，小主不要放在心上。我不是害怕鬼神之说，我是害怕，虽然于氏一命归西，但此事并没有完全了结。小主是怀疑于氏背后另有人指使吧？你细想想，于氏不像是心计深沉的人，她不过一介宫女出身，怎么会懂得药理？知道每次在我汤药里下几分药料，怎么细心安排人在碎玉轩里里应外合？那药又是从哪儿来的？对，当然小主真应该留下他一个活口，细细审问才是。他恨我入骨，不会说出背后指使的，甚至会反咬我们，盘无旁人。反倒他死了，主使他的人才会有所松懈，我们才会有机可循。那咱们就拿于氏的死来做一出好戏。小主在宝华殿诵经祈福了半夜，的确辛苦。皇后娘娘近日奉提请家，为皇后祈福也是妾妃应尽之礼。谁在哭啊？听着怪瘆人的，快走快走！你是真看见了？贵人姐姐祈福诵经，累了半夜，会不会眼花了？你要不信，你问三儿，她也看见了。真的，她是女人的头发，冰冰凉的，有腥臭味儿，是死人味儿。你们瞧，三儿都给吓傻了。她可是我宫里最伶俐的丫头啊。是，我刚才
听说一个小太监也看见了，活活的吓出一身病来。我真看见了，穿着白色的衣服，惨白的脸，舌头有那么长，上面还滴着血，眼睛里也滴着血，头发散着，一直哭，一直哭。她哭得那么惨，莫非是枉死的女人？看你闷不作声的，说话倒说到点儿上了。要不是枉死的女人，能半夜哭啊？枉死的女人，哎呀，那肯定是那个死在冷宫里的于氏，于氏的冤魂来索命来了。别胡说，她是罪该万死，有什么枉死的？你知道什么呀？当时她不肯就死，苏公公没法交差了，拿弓箭把她活活的给勒死了。后宫这么乱，不如等皇上回来，我们禀告皇上吧。皇上最讨厌鬼神之说了，要是你敢，你去说去吧。冤有头债有主，我没害他呀，他来找我做什么？所以他没害你呀，这不转脸就走了，否则你还能好好的待在这儿。那你们说说，他会去找谁呀？反正不关婉姐姐的事。听说于氏一死，婉贵人成宿的睡不着，太医可曾去看过？多谢娘娘关心，温太医已经在救治了，只是尚未见起色。这几日宫里闹鬼闹得厉害，前后10几个人都见过了，真是日夜不安呐。我也听说了，太监们都被吓病了，富察贵人连门都不敢出。皇上说了，鬼神之说只不过是怪力乱神，何况有那么多人见过了，不过是添油加醋，以讹传讹罢了。看来齐妃是太久没见过皇上了，连皇上的话都不记得了。娘娘久听盛言，自然不怕，不比咱们经常见不到皇上。若是常有皇上的福泽相随，宫里自然少了这些流言了。只可惜呀，咱们没这福气罢了。既然没福，就自求多福吧，否则来日那冤魂找上门来，抱佛脚都不管用。你们这些人，私下里说的更难听，满嘴的妖魔鬼怪，本宫倒不相信了。于是生前恨谁，死后自然会去找谁，其他人瞎操什么心？娘娘教诲的是，于是又没有人指使，当然是自己作孽，自己遭罪。若是有人指使的话，他10成9也要去找。臣妾前几日心神恍惚，多谢娘娘垂怜，免了几日向您请安。今儿看着气色是好多了，前一阵子看着你的小脸儿还是苍白的。多谢皇后娘娘关怀，本该日日来向皇后娘娘请安的，疏忽了这些日子，还望娘娘恕罪。
快坐下来吧。谢娘娘。你一直都不太好，本宫也不忍心要你每天都跑来跑去的。也是，这白天请安也就罢了，若是晚上出来撞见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，那可怎么好？哎呀，皇后娘娘，打这么大的雷，恐怕一会儿会有大雷雨呢。这2天一下雨，确实没法出门了。时候都不早了，你们都散了吧。臣妾告退。今天曹贵人怎么没来啊？温宜公主感染了风寒，她得陪着，没法出来。哦，恭送华妃娘娘，恭送丽嫔娘娘。虽说婉贵人好些了，可本宫瞧你这脸色憔悴许多，想来这噩梦缠身的滋味不好受啊。娘您别说，那东西有灵性，会缠人的。你真是被吓得神志不清了，竟敢在本宫面前胡言乱语。华妃娘娘恕罪，姐姐此番的确是受惊不小，实在是很多人都亲眼见过，所以不得不小心些。是，嫔妾也就亲眼看到过。若不是真的有冤魂，为何连皇后都要举行法事超度？只是那冤魂怨气冲天的，也不知法师能不能压得住。法师也压不住吗？他死得那样惨，一定怨气很深的。不是说道高1尺，魔高1丈吗？听说当日皇上赐他自尽，平日里与他交好的妃嫔，竟无一人替他求情，才使他惨死冷宫，心生怨念。这些话从奴才嘴里说出来也就罢了，从你们这些嫔妃口中说出，美得失了身份。这些话的确是咱们不该说的，只是如今闹得人心惶惶的。听闻曹贵人素来胆大，要是有她陪伴也放心些。只是今日怎么不见曹贵人？温宜公主感染了风寒，曹贵人得照顾她，所以今天没向皇后请安。婉贵人向来是心思细密，想必是多虑了吧。咱们走。也是，只要不做亏心事儿，就不怕鬼敲门。快走吧，天都这么黑了，再晚了脏东西出来怎么办？是啊，快变天了，咱们还是快些走吧。什么东西？什么事儿啊？什么东西？怎么了？是丽嫔的声音。是。锦溪，快去禀告皇后。是。我们快去看看。夜深人静了，你瞎叫唤什么？还不快闭上嘴！有鬼！有鬼！有鬼！他来了！他来了是不是？他来了是不是？谁在胡说？立刻发落他去冷宫！愣着干什么？把他扶起来！不是我！不是我！要是我弄的，我没让他害死婉贵人，不是我！丽嫔失心疯了，还不快堵上他的嘴，带回翊亏宫去！
小主，两位小主可回来了，这么长时间才回来，让我们担心坏了呢。小影子，让你装神弄鬼，可委屈你了。小主说这话可折伤奴才了。不过奴才刚刚偷偷照了镜子，那个样子的确把自己都吓了一跳。可不是嘛，你把丽嫔吓得不轻，颠三倒四的，倒说漏嘴了不少。没想到奴才这点小本事还派上这用场，还真得谢谢浣碧姐姐给奴才准备这身白纱衣，还有安大爷给奴才画的这张大白脸。我那些算什么？还是两位姐姐的主意好。是你先想的法子好，我和环儿不过是把法子想全了去做罢了。姐姐不会怪我狠毒吧？我做的这一切，都是为了咱们在宫中能够平安。怎么会？咱们都是姐妹，谁会说这个？梅姐姐也不会怪我吗？你最细腻，发现丽嫔最怕鬼神，也亏了你了。好了好了，先不说这个了。小影子，先把这行头给烧了，万一露了痕迹，反而要坏事。这奴才知道。娘娘坐会儿吧，来回走的也累了。叫你来了半日，一句话都没有。哭就知道哭，你带她来做什么？娘娘您息怒，公主她是病了，离不开臣妾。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倒没了主意。娘娘，您相信鬼神之说吗？正是因为娘娘不信，所以鬼神并不敢侵袭，而丽嫔色厉内荏，装神弄鬼的也就唬住她了。装神弄鬼？你是说有人装神弄鬼？否则何以解释那鬼魂只敢吓唬丽嫔，却不敢接近娘娘呢？是甄嬛，一定是她。沈眉庄没那么多鬼主意。好，她敢装神弄鬼，我就把她的碎衣轩翻过来，翻出来那些装神弄鬼的东西。不可，娘娘万万不可！此事您已脱不了干系，若再大肆搜宫，反而不妙了。况且甄嬛必定早毁去那些物件，您搜也无用啊！难道坐以待毙不成吗？所幸丽嫔不是已经疯了吗？疯了才会胡言乱语。疯子的话信不得，疯子的话是不能信。皇后娘娘万福金安，都起来吧。谢皇后娘娘。本宫这么早叫你们来，是为了昨天晚上的事，想问个仔细。太后驾到！给太后请安，太后金安。都起来吧。谢太后。华妃一早来请安，说丽嫔不大好，哀家过来看看。今日的事怎么惊动太后了？我想大约是华妃怕被疑心，就先告诉太后撇清自己。她胆子倒大，太后是皇后娘娘的自家人，自然是护着皇后的。她敢这么做，必然是有几分把握。再有把握，也比不上骨肉血缘呢。皇后一直被华妃压着，太后心里肯定不高兴。昨夜的事儿闹得那么大，如今人人的眼睛都在盯着景仁宫，现在却没什么动静。小时候听人说，但凡海上有风暴来临前，海面总是格外平静。太后听了大半晌的胡话，怕是也听烦了，先喝口水歇歇吧。这样新奇的胡话，哀家也是难得听到。太后听过就算了，臣妾会请太医好好医治丽嫔的。不必了，疯疯癫癫的话就这么难听了，
更别说他醒了的话了。让他离开景仁宫，去冷宫，省得脏了你这块地方。是，臣妾明日就交代挪宫的事。丽嫔还真不中用，经不得这么一下。可见啊，做贼心虚这句话是不错的。可是丽嫔说是华妃指使，华妃指使的又如何？丽嫔的话只能当是疯话。太后，哀家知道，华妃压了你这些年，她也是太不知收敛。自从进了王府，就恃宠妄为。可是皇帝喜欢她，她的哥哥又是年羹尧。现在丽嫔疯了，谁都知道疯子的话是不能信的。是。所以小惩大戒，点到为止就行了。对外就说宫中流言四起，必须你这个皇后来管理才能镇得住。那皇上那边，皇帝回来，哀家会告诉他，是你处置了六宫，平定了谣言。至于婉贵人，她很聪明，沈贵人也沉稳，有些事你可以让沈贵人试着历练着去办。是，都是皇上和太后亲自选的秀女。那就传哀家的懿旨，让华妃好好休息，协理六宫的事儿，用不着她操心了。是。浣碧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安小主好，我家小主让我去取些香烛，顺便把画好的佛经给烧了。啊，姐姐怎么突然烧起佛经来了？小主说近日宫中出现的事情多，烧些佛经保平安嘛。再者，于氏已死，再坏也是生前的事了，让我也烧些给他，让他早日超脱。时辰不早了，那奴婢就先告辞了。好。小主，小主你怎么了？姐姐让浣碧给于氏烧佛经，是不是怪我逼死于氏？怎么会呢？这事婉贵人也脱不了干系，婉贵人怎么会怪小主呢？小主，你别多想了，我们走吧。皇上驾到！皇上万福金安！快起来吧。皇上，你总算回来了。坐。想朕了。臣妾惦念皇上，外出巡视这段日子一定很辛苦吧？朕刚刚去见过太后，下毒的事有了了结，你能安心，朕的心里也松快些。事情既已过去，皇上就别动气了。丽嫔也是在意皇上，才会记恨臣妾。在意朕，她在意的是自己的荣华还是朕，只有她自己心里清楚。就算是她在意朕，因为这个做了阴毒之事，朕也是绝不能轻纵她。丽嫔犯错已经得到了教训。虽然华妃娘娘素日与丽嫔多有来往，但想来华妃娘娘也不会糊涂到与丽嫔同流合污。华妃深受天恩，又心信果义。果义？你觉得什么是果义？行事果敢，能长事用人的，便称为果义。华妃娘娘协理六宫，想来是当得起这两个字的。凡事皆有两面，太后行事一向有分寸，后宫的事她从不多管，但只要管了，必定是她看不过眼的大事。此番严惩，就是告诫后宫，不要再这样乌烟瘴气。臣妾只希望，今后后宫中人都能够互相体谅，少些记恨，这样皇上才能专心政事，无后顾之忧。今日早朝，我看见你父亲咳了2声，好像是受了风寒。父亲一直有喉疾，臣妾也担心得很。所以下了早朝，朕就让苏培盛拿了2瓶蜜炼枇杷露给你父亲。
多谢皇上。他是你父亲，朕关心他是应该的。父亲侯吉，也是臣妾母亲每日牵挂之事。春日熬杏仁百合，秋日蒸川贝白梨，细心照顾了许多年。你父母伉俪情深，所以生出的女儿才如此温婉多情。皇上取笑臣妾。娘，今天是您的忌日，不知道爹爹是否还记得，是否和我一样，只能偷偷的给您烧纸钱。娘，女儿不孝，不知道何年何月才能出人头地，才能正大光明的给您烧纸钱。这么晚，谁还会在那里？大胆！皇宫禁地，竟敢私偷纸钱！曹贵人，你不是婉贵人的宫女吗？你要知道，在宫中最忌讳的便是不吉利的事儿，私烧纸钱更是大不敬。就算婉贵人知道了，也保不住你。曹贵人恕罪，奴婢再也不敢了，千万不要把这件事情告诉小主。罢了，起来吧。请贵人恕罪。幸亏是遇到了我，若是换做旁人，早拉你去慎刑司了。你老实告诉我，为什么在这里烧纸钱？今天是我娘的忌日，倒难为你一片孝心。既是要孝敬你娘，你偷偷在碎玉轩烧也就罢了，怎么还跑出来了？奴婢不敢。你们家婉贵人不是向来最疼爱你吗？连吃穿用都与旁人不同。你的这点孝心，她倒不肯成全你吗？奴婢怕冲撞了小主。今日之事，还请贵人千万不要告诉小主。知道了，还不快把这些东西扫了，留下痕迹，等人来抓你不是吗？谢贵人。宝华殿的法师做了4场法事，共支出香火钱是1800两。天气热了，各宫各处的宫女太监们添了晌午的一份绿豆汤解暑，每日所得的银钱是32两。慢着，一天的绿豆汤是32两，那1个月呢？1个月960两。父从简中来，虽然是1碗绿豆汤，但长年累月下来的话，倒也是笔大数目。皇后说的是，只是这笔开支从先帝手里就有了，若是突然断了，只怕底下人心中有怨言。皇上说的是，主上恩遇，奴才们做事才尽力尽心，这笔开支倒是省不得的。婉贵人，你怎么看？臣妾不懂这些，梅姐姐只管算账，那臣妾就只管喝茶了。这便是最会享福的命了。皇上，臣妾想着，其实每日宫里的份例都用不完的。比方就贵人来说吧，每日陈梗米1升2合，猪肉6斤，鲜菜6斤，白面2斤，豆腐1斤8两，便是怎么吃也吃不完的，就不用说平味和非味的功力了。臣妾想着，倒不如把这些都折了现银分给各个宫里，绿豆和冰糖的栗子也都折了现银分给各宫的奴才，一来省了开销，二来也人人有份，省得大家你吃了我的，我又吃了旁人的，总有抱怨。姐姐玲珑剔透，换作是臣妾，
是段段算不了这些的。臣妾头痛了，幸亏有沈贵人计算，处处得力。臣妾哪懂什么？若不是皇后娘娘处处提点着，臣妾早不知出了多少笑话了。你还年轻，该多历练。只是这历练，也得有天赋性情的。那便是说臣妾了，天生是蠢笨。你们看他这张嘴，还说自个儿蠢笨，那别人怎么算呢？依臣妾说，皇上倒怪不着妹妹，应该是怪皇上自己宠了妹妹这张嘴，倒纵得她爱说什么便是什么了。奴才给华妃娘娘请安。起来吧。谢娘娘。去禀报皇后，说本宫来请安。怎么，连娘娘都使唤不动你们了？那便不必禀报了，本宫自己进去。娘娘，皇后娘娘今日风疾发作，不宜见客。正因为皇后娘娘凤体违和，本宫才来请安的。娘娘凤体违和，兴致倒好。皇上来看望娘娘，那正好，本宫顺道向皇上请安，也免得再跑一趟养心殿了。娘娘万安。今日皇后娘娘是否凤体违和都不要紧，重要的是皇上看到娘娘是否会动怒，圣体违和。娘娘是聪明人，自然知道圣意是何等的要紧。您又何苦去惹皇上不痛快呢？恭送娘娘。启禀娘娘，曹贵人来了。娘娘吉祥。皇上是一个念情念旧的人，得失只在皇上一念之间罢了。说得倒轻巧。如今婉贵人迷了皇上心窍，皇后从中作梗，现在本宫连见皇上一面都难了。娘娘贤德，嫔妾愿为娘娘效犬马之劳，从中劝和。就凭你？皇上舐犊情深，温宜颇受皇上怜爱。起来吧，赐座。多谢娘娘。丽嫔是绣花枕头，中看不中用。说来，到底是你有福气些，身旁有女傍身，总比本宫膝下无衣好得多。嫔妾无德无能，
若无娘娘庇护，公主哪得平安成长？娘娘向来疼爱温宜，温宜长大后定视娘娘如生母，孝顺娘娘。瞧你，头发都散了，还陪着本宫说话，难为你了。宋之，是。带曹贵人到后面梳妆更衣。是。多谢娘娘。皇上有日子没见到温宜了吧？带温宜去济仁宫给皇上请安吧。是，只是嫔妾不善言辞，怕惹皇上厌烦。你不善言辞没关系，只要温宜会笑会闹就行。本宫妆台上有只凤穿芍药的步摇，你把它带上了去。